在公道进前，伊已经是住在病院，讲话嘛真困难，但是伊犹原用手写一滴一笔，这就是咱公道的例子。海党诶，一直拢是安尼关心咱台湾的未来，互人是真敬佩，嘛感动。海党的台湾心，我相信大家一定拢会记牢牢。今仔日咱做伙伫遮怀念海党，相信大家甲我同款。想到海党了，就想到伊对咱本土精神的坚持，还有对咱台湾的付出。海党心心念念，就是为了要替咱台湾人发声，所以三十年前，伊就决定要做台湾人的电台，和咱本土的创作甲文化。以及咱台湾的价值，会使予搁较侪人看会到，嘛感受会到。海党的爱台湾的心，毋那是咧做电视尔，伊嘛牵成足侪咱的后辈，做伙来关心咱国家的发展，为台湾斗阵来拍拼。过去。我甲伊见面的时阵，伊所讲的、所挂念的，拢是台湾。特别是咧公道进前，伊已经是住在病院，讲话嘛真困难，但是伊犹原用手写一滴一笔，这就是咱公道的例子。海党的。一直拢是安尼关心咱台湾的未来，予人是真敬佩，嘛感动。海党的台湾心，我相信大家一定拢会记牢牢。伫遮，我要多谢咱的海党对咱台湾的贡献甲疼惜。咱大家一定要做伙走落去，坚持顾台湾，保护咱的民主，和海党的也是安心。伫遮，我要甲咱的海党讲一声，海党的多谢你，咱一定会阁继续打拼落去。多谢大家。